看到这条炸鸡，看到这有够糟糕的头发吗？我跟大家讲，今天呢，我人在台南，我昨天就应该要拍影片，可是我腿，我昨天腿到完全不能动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连走都得，到现在也差不多是那个情况，几乎是没有办法好好走路的。不过今天来台南呢，有一个很重要的目的，我要来找 Kira Bobo TV 的 Kira， 他要帮我用头发，我还蛮期待的，但是我不知道 Kira 会怎么用。真的，我们现在在等 Kira 到，那等一下我们会一起去吃个午餐，然后再用头发，然后才会记录这一切。那我们待会见。现在来要吃饭，然后 Kira 跟 Bobo 已经到了。嗨，你要带我们吃什么？就吃国华街这一条很多台南的美食。对。我们先吃吧，土豆鱼跟面来了。我先试试它的肉。是台南的味道，比较甜一点，很好吃吗？嗯，它的肉比较甜一点。嘿，我刚吃完土豆鱼跟之后，我们要来吃杏仁豆腐冰。啊，刚刚的画面的话，你要看到我好买春卷，还有花桂邀请我。到底来台南要有几个位？要有几个位？不管怎样，我们先吃冰。我们要吃新的杏仁豆腐冰。对、嗯、啊，你是不是这样吃？你有吃到它的杏仁吗？它杏仁好好吃哦。绵密绵密的，不是那种水水的冻冻的感觉。哟，我们刚吃完冰，哇，好爽！台南的乡亲们，到底要有几个位才可以吃完整个台南？现在吃饱了，喝足了，感谢 Kira。现在还要再麻烦 Kira 另外一件事情，就是整理我这头乱发。哎，我头发真的是很糟哎，你自己看。这边唱成这样，这边好像中年大叔一样，丑不拉几的，就为了什么？就为了让 Kira 帮我剪头发，他还要帮我染。最嗨的就是呢，他不跟我说要帮我染什么颜色，所以我就是闭着眼打开，才知道自己的头发变成什么颜色。来吧，我们马上来问问看 Kira 今天要怎么处理我的头发吧。你有没有想要帮我换发型？其实我觉得阿金是属于比较可以走比较有个性的发型一点的。好，然后拿一个布给我盖着，然后醒来光头，什么都没有。因为我要知道说你还会想要绑那一根吗？其实啊，我今天来啊，我觉得就全部交给 Kira 去处理。好，对啊，发型嘛，要交给专业的来。那其实留这头头发也很久了。要说不舍也有，但是这两年来陪伴我是什么？是吹头发，好麻烦。对，很累，真的很累。我有留过这种，真的很累，因为每天十分钟过去了，哦，全身都是汗，受不了。这也是想把它剪短，但是你会抓头发吗？不太会啊，太不修边幅。太会的话，如果剪短没抓，会怪怪的。那我觉得你的发型应该可以用点 surprise。所以今天也是不跟我讲，然后发色也不跟我讲，对，完全处于一个，不会啊，不要那么夸张，就是 好刺激啊！设计师就是要展现设计师的样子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没问题，我们就直接看我们剪头发的过程吧。Go。直接交给专业的来，大家在我荧幕前看我的发型看这么久了。换一下也可以嘛，对不对？顶了不起，以后剪头发都来跑台南，超累。有什么东西不见了？
那在补颜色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先来试试一下我们那个刚刚买的春卷吧。看春卷超大哎、欸，你有看到吗？它跟我的手一样大哎、欸。好了，仔细哦。它大到我一张嘴塞不下。上面馅料超级多，嗯，是甜的，它那个什么东西都是甜的，讲太甜。然后我刚吃这一口啊，我竟然没有把所有的馅料都吃到，这个加好不好？大哥，这个加上，再咬，好好吃哦，没有，猪头皮啊，好特别啊，皮软会带呢。OK， 大家看到我新发型，我现在看不到我自己长什么样子，那就，哦，好不一样、啊，很不一样，而且也不久面了呢。那就是放下的感觉。而且这样子脸变长的感觉呢，这样才不会头看起来很大。它就是会有一些红红的，有点线条感。对，这些是有褪色的，然后如果说颜色比较深的，就是没有褪色的。那这边就是我用了另外一种颜色，它是比较偏蓝色，但是蓝色加黄色它就会跑一点绿色，对，然后再用它的撞色，就是红色的感觉，然后现在就搭配，这样比较可以把线条弄出来。后面这边的话，这边我是用那个区域性蓝板区块性，对，这样的话它后面再剥的话会比较明显，就这边的红，然后这边就是绿，就会很明显的感觉。这样拦起来会比较有质感、啊、我觉得。他们整个人都不一样，怎么一个发型差这么多？我跟大家讲，因为阿进哦，之前都是往后比较多，我们让他有点放下的感觉，让他感觉比较不一样。大家，赶快记得现在我。因为有可能在接下来的影片内，我就再也抓不出这样的发型。很漂亮哎、欸，你来照这边，它这边很有线条，就是这里的线条感。嗯。OK， 那这就是我们今天完成的发型。哦耶，哦耶，人生能帅几次，这就是其中一帅。OK。不知道大家会不会习惯就是这样子的发型哦？如果跟以前做一个。对比的话，大家可以在下面稍微留言告诉我。那过几次的影片，我就不知道我发型可不可以保持着这样。非常谢谢 Kira， 他带我吃好吃的，又带我用头发。那等下我们还一起再去吃最后的晚餐，台南最后一天的晚餐。可以。那我们就再来做结尾吧。嗯，那我们待会晚餐见喽。OK 啊，我刚戴完安全帽，我的发型变得很飘逸。那我们今天就用台南的小吃做结尾吧。那么今天呢，一样很谢谢我们的 Kira， Hello， 波波。那么今天呢，就是我今天在台南的一整天啊，其实应该是会有两天的，可是就是教练包的腿超坏了，超太坏了，完全没有办法逛夜市了，所以。那吃完饭呢，我们就要坐车回台中啦。不过我可以告诉大家，我还会再来把台南的小吃吃一遍，因为台南的小吃太好吃了。如果你们有想要推荐台南小吃的话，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，那我就可以请 Kira 带一下我去啊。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记得按下订阅，还有喜欢，当然也不要忘了订阅我们的 Bobo TV， 就是 Kira 他们的频道。那下方呢会有他们的资讯，你要记得去点，要记得去点，记得去点。如果台南人的话，要记得去那边剪个头发试试看，飘逸好造型。好了，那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